他曾单核带队击败美国男篮，让尼日利亚成为第一支击败美国男篮的非洲球队。今年他拿着182万美元的年薪，却打出千万级别的表现。他就是励志落选秀盖布文森特。总决赛第二场比赛，文森特打了31分钟，投篮12投8中，其中3分球6中4，拿到全队最高的23分，还有3次助攻和2次抢断，正负值正22冠绝全场。第一场比赛他也有出色的发挥，在其他球员集体失准的时候，他14投7中，三分线外10投5中，拿下全队第二高的19分，同样是热火队正负值最高的球员。今年季后赛他一直很稳定，不管是面对东部第一的雄鹿队，还是东部第五的尼克斯，亦或是东部第二的凯尔特人，以及如今面对西部第一的掘金队，他都能稳定的输出。季后赛至今三分球命中率达到41.3%，难怪阿德巴约称他为靠谱先生。文森特的合同今年夏天到期，薪资专家评估他能获得一份千万级别的合同。这位落选秀终于熬出头了。文森特大学十场均只得到12.8分，身高只有1米88的他，在得分后卫这个位置相对偏矮，跑跳能力本就不突出，还遭遇了膝盖韧带撕裂，不出意外的成为2018年的落选秀。落选后，他一直在寻找机会。他加盟国王队的下属球队，第一年表现平平，第二年场均砍下23.4分，以42.1%的三分命中率，场均投中4.4个3分，吸引了热火队的总经理亚当西蒙的关注。那年夏天，他和热火队签下一份双向合同，但这并不意味着他从此一帆风顺。当时他几乎没有上场机会，球队将他下放到发展联盟保持状态。可能今天他人在迈阿密，明天就得出现在1500英里外的苏福尔斯，为热火下属球队天空力量队出战。后天听到召唤后，可能就得赶往华盛顿或者其他地方。他这样奔波劳碌，并没有得到回报。有时候坐了几个小时的飞机赶回来，却只能坐冷板凳。即使获得出场机会，也只是在垃圾时间偶尔露个脸。但是他并没有抱怨，正如他自己说的，你永远不知道机会何时出现，你能做的就是在黑暗中默默练球，在别人看不见的地方研究录像，时刻做好准备。那年他在发展联盟场均得到20.9分，当选发展联盟最快进步球员。热火队再次为他提供了一份双向合同，并给他制定了一份升级计划，让他从得分后卫转型成能攻能传的双能卫。他在学习组织的同时改变投篮姿势，加快了他的投篮速度，让他在投篮时少挨帽。老将洛瑞无私奉献出自己的经验，不仅让文森特的传球视野变得开阔，在防守端也变得更加出色，尤其是制造进攻犯规方面有点洛瑞的风采。这个升级计划让文森特快速提升。2021年的奥运会热身赛，文森特拿到21分，带领尼日利亚击败美国男篮。当时阿德巴约在美国男篮效力，他意识到文森特是一个很特别的球员。那年夏天，热火队送上2年328万美元的合同，但是第二年完全没有保障，文森特必须用出色的表现征服球队。第一年他场均上场23.4分钟，场均得到8.7分、1.9个篮板、3.1次助攻，三分球命中率提升到36.8%。热火队将他的合同转为全额保障，这个决定让他们在季后赛赚翻了。文森特成长为攻防俱佳的球员，取代老将洛瑞成为首发控卫。在罗宾逊、斯特鲁斯、马丁等人时好时坏的时候，文森特一直稳定高效输出。不管今年夺冠与否，都希望他能获得一份大合同。